有认识的啊，看看有没有认识的，非常有特点的一个小狗啊，指定以后指定是啊能成气候，我感觉啊，有没有认识的，好可爱呀啊，这是咱们家的小老四，有黑眼圈，以后记住了兄弟们，咱家小老四有黑眼圈，伸个小舌头，你看看，嗯，小小迷糊啊，原来你叫小小迷糊呀，小小迷糊，玩去吧，小迷糊去玩去吧，塞吧，看我你哥，你敢把这个给我拆了？小小迷糊啊，嗯，小迷糊去。去跑去吧，去去玩去吧，比小牛好看。没小牛啊，那两只小狗呢？都在里头，总共四只啊，总共四只狗。完了，小迷糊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，小迷糊啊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，你在这块打呀，小迷糊啊，别给断尾巴了，不给断了啊，兄弟们，这回不给断了啊，本身咱们这回也不给断尾，生气的不行，我刚才都松过了，老铁们，三八刚才都给松过了，给他们松绑了都啊，没事，你找谁啊，我找妈妈，我找妈妈去了，念小迷糊，念小小迷糊，念咱这小小迷糊，我把三文揍他了，三文揍他了，揍揍三文，揍三文，走走走，三文他骂你，三文那小狗吃你奶了，三文你看，走走三文，走走三文，走小狗不听话，三文来，他不听话，三文揍他，走走揍两下呗，三文揍两下呗啊，孩子呀，孩子还小啊，孩子还小，三文说孩子还小，不揍了啊，卖都不卖啊，咱小狗不卖啊，给起个名字呗，这小小迷糊不行啊，糊糊，哎呀，未来的主人给起名吧，兄弟们，未来的主人给起名吧，我要给起完名了之后就不想送走了，知道吗，咱俩不能再留狗了，老铁们啊，没法整了，所以啊咱不留了，有一个小迷糊，我已经是非常非常的大师，已经啊、就是说那个已经非常承受不了了，再来一个小迷糊，你说我可咋整啊，兄弟们啊，对，石榴已经留一个小迷糊了，咱不能再留了啊，给石留一个吧，这不老这不小迷糊不就是吗，兄弟们，小迷糊不就是吗，不能留了啊。